所以这里引用啊第二十九品后面的一句话：“无量寿佛恩德布施八方上下。”无量寿佛就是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他老人家都已经成佛好久好久之前了，但是他到现在呢还在做一桩事情，什么事情呢？布施啊。他布施的范围多大呢？八方上下加起来就是十方。布施不外乎法布施、财布施、无畏布施。无穷无极深大无量不可胜言。具体来说，阿弥陀佛对我们的恩德就是四十八大愿，每一个愿呢都是为一切众生设想的，他心心愿愿就是希望我们大家能够早一点呢离苦得乐，早一点呢转迷为悟，早一点呢转凡成圣。阿弥陀佛如此，我们再看释迦牟尼佛也是这个样子。所以当年世尊呢也为我们示现，每天讲经说法八个小时，连续说了四十九年。下面的话呢是念老啊自己讲的：故我才今日，这个才就是同辈同类的人，我才，我们换个说法，我们大家今天怎么样呢？正宜，这个宜就是应该，正宜成阿弥陀佛所施恩德，发愿往生，同入弥陀一圣愿海。希望我们大家把这四句话怎么样呢？牢牢记住。我们今天算是跟极乐世界很有缘，跟阿弥陀佛缘分很深。你想想，图巴十六万人，别人不进来讲堂听课，您怎么愿意进来呢？是不是？别人这一个半小时可能去忙着吃喝玩乐，您坐在这儿呢，专心致志的学习这一个念叨的注解，就证明我们大家跟极乐世界、跟阿弥陀佛缘呢非常深厚。那光是深厚，我们还怎么办呢？念老劝我们发愿往生，同入弥陀一圣愿海，要真的发大心，升到极乐国土。第二个呢，升到极乐世界，圆满成佛。所以我们这一辈子别无其他的需求，希望这一生呢能够早一点见到阿弥陀佛本尊。古人有一句话说得好啊，但得见弥陀，何愁不开悟。对这个世间的人事物尽量看淡一点，放不下的也要把它放下，现在不肯放下，临终的时候就难放下，现在愿意放下，临终的时候就无障碍。你看两条路大家可以选择吗？是不是？没有人愿意给自己在临终的时候找麻烦，所以我们心心愿愿呢要跟阿弥陀佛呢看齐，要晓得这个世间真的是所有的一切人事物都是一场虚假的幻象，不可得啊。如第念三品十方佛赞品曰：至心回向，愿生彼国，随愿皆生，得不退转。的的确确，经文呢我们仔细看哦，字字句句都在劝我们大家要修信愿行，
尤其是我们升到极乐世界，个个都在阿弥陀佛的帮助之下得到了三种不退。位不退，须陀洹果就得到了；行不退，阿罗汉就得到了；念不退，法身菩萨就证得了。而我们在这个地球上修学，真的，只要是一念之差，就很容易堕落三途，非常可怕。所以当年善导大师在《观无量寿佛经》这个注解里面就讲到这一点。他老人家有个注解嘛，《观经四帖书》，尤其是解释上品上身章里面就提到一句话，摆在我们大家面前是两条路啊。哪两条？上去极乐世界，下堕地狱。可能有人就觉得说，道公大师是不是说的太严重了？不去极乐世界堕地狱，有这么严重吗？不要说别的吧，我们一天到晚有没有发脾气啊？可能大的脾气没有发，小脾气呢？您瞪人家一眼，那个就是什么？那个就是地狱的音呢。人家说我们两句话，我们受不了，嘴巴就翘起来了，脸就拉下来了，心里不痛快嘛，都在造这个嗔恚的业因，这就是地狱的因。真的细细思量就晓得，贪嗔痴我们天天都在造，很可怕的。所以一定要求生极乐世界。往生正音品曰：昼夜常念，愿与往生阿弥陀佛清净佛国，时日时夜乃至一日一夜不断抉择，寿终皆得往生其国。这是教我们呢怎么念佛了，如何下功夫呢？昼夜念，常念，白天晚上念佛不间断呐。不过现在我们大家体力没那么好，我们做不到昼夜常念。这佛门有一个修行的方法，叫做波舟三昧，或者叫做佛力三昧。这个我们看《华严经》，善财童子参访吉祥云比丘，他是第一个善知识参访的。吉祥云比丘修什么法门呢？就是佛力三昧，也叫做波舟三昧。多长时间呢？90天，不可以坐下来，更不可以躺下来，就在那里绕佛。顶多吧，临累的时候就靠着墙壁休息一下，坐都不能够坐。大家有没有这么好的体力啊？不要说90天了，9天9夜都不行了。所以我们把这个要求的功夫呢降低，降到什么程度呢？地仙老和尚教他的徒弟，练累了休息一下，休息好了呢接着再练，这个我们比较有把握。那么《无量寿经》里面说，时日时夜昼夜常念，这就是一般常说的打这个精进佛器，它是10天10夜的，或者少一点1天1夜。其实呢，10天10夜不睡觉精进念佛我们做不到，但是1天1夜应该还可以。